OK， 關於恩賜同埋處理生命嗰方面咧，呢兩樣好肯定係處理生命係更加緊要嘅，即係係我哋嘅同神嘅關係。神係一個恩待我哋嘅神，就算一個人未處理好生命咧，都會有恩賜嘅。事實上咧，如果神只係話咧，你處理好生命先俾恩賜咧。这個世界上很多人就會什麼恩賜都沒有，因為很多人呢就算他做到很大的事工呢，有些個生命都有問題。有些人就說，神啊，為什麼你這樣做呢？不如你限制一些人呢。但是當限制一些人的時候，事實上呢，即我可以這樣說，一個可惜的現象呢，就是很多人信耶穌很久並且參與很多侍奉呢，他的處理生命上呢，即這個是我所看到的，是有很多呢都是沒什麼留意，沒什麼留意自己會情緒化啦、激氣啦、怒吵啦，有時講笑又傷害人啦，即有些人他們都好侍奉都很大，但是都沒什麼處理，或者嘗試處理但是處理不到，或者因為那個動力去有更大果效更強，所以呢變成他就會有時不是那麼顧及人的感覺，即會有這種情況。我講這些話呢，純粹並不是一個批判性，只是一個現象，希望更多人會關心我們的生命。因為呢，聖經是有講到，即神是看果子的，這個生命的果子，這個當然有侍奉的果子，但是呢，聖經講到很多時講到很多東西的時候呢，耶穌的教導啊，都是強調那個對人怎樣的，做了一個小子身上啊，即係嗰種嘅心態，嗰個愛啊！即係聖經都講到，最緊要係愛嘅。即係咁多樣嘢嚟講，係最緊要係愛，就唔係嗰個工作嘅果效。有時就工作果效係好嘅，不過咧就係愛係更加緊要嘅。所以咧，耶穌都講到，佢話呢個稱讚嘅時候係你有良善又忠心嘅仆人，裡面係冇講到果效，只係忠心啫。但係佢排行咧係良善在先，首先個人善良的，裡面是好的質素的，那種生命質素是好的，然後他忠心去做。那忠心去做，有些人的而且確他的機會呢是令到他有更大果效，有不同因素，譬如有個人在一個大的教會做，他如果他一動到人，那個果效是很強的。有些人做的工作，譬如他去宣教那個地方又很難發展，但他都依然很忠心，神都說他忠心，即不是看神的有一日當我們要交帳的時候，就不是只是看果效的，是看那個人的良善和忠心。所以良善 是最重要的。剛才我所說就是，如果神要那些人良善才給恩賜，就哇，這個世界很多事工都做不到，因為呢實在去找的時候很多人都未到，未到的時候神就不給他恩賜，那他就很多事做不到。在腓立比書有講一件事的，他說呢在他們中間有傳福音都有不同的原因，有些人想要競爭啊，要想厲害過人啊，這樣。但是呢保羅說的話，他說不過呢福音究竟被傳開了，即是他很開心，雖然那些人不是那麼好，但依然呢福音究竟被傳開，這個是神的智慧。因為如果只是用良善的人呢，實際上是很少啊，即我們希望就更多人是處理生命，以致他生命有良善。當一個人他的生命裡面是有問題的時候，神會用 他一樣會有恩賜，但是呢他的而且確發揮是沒那麼大的。如果他的生命處理好是會更大，那個大呢有時是數量，有時最重要是質量，他影響的人呢都會好像他有這種的生命質素。有時我們都會見到的，有教會或者牧者呢，他是太過著重果效，而會不著重人的感受，而且不著重，即是不會覺得傷害人是一件嚴重的事呢，就會發覺那個教會就會很流行這種的風氣，個人都好像爭取要更大的果效，而對於人的感覺是忽略的。那的時候呢，他雖然他果效是會有的，但是呢有一樣東西他可能會失了，就是神很喜悅，神都喜悅的，不過神的喜悅肯定有程度的。在聖經有講到，即是討神的喜悅，講到做些什麼討神的喜悅。
即係佢本來咧，佢付出咁多代價咧，佢應該神嘅喜悅係好大好大嘅。但係咧，往往咧，佢付出好大的代價咧，可能神嘅喜悅係好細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做嘅喺神眼中係會有啲係草木和佳嘅。所以我自己咧，我睇到聖經呢啲教導咧，我就覺得好緊要就係我哋處理生命，讓我哋真係同神有密切關係，同埋真心愛人，唔係淨係為咗果效，又唔係為咗俾人睇得到，唔係好多人等人睇得到，亦都唔係追求人嘅稱讚，就單單就係想祝福人，想做神所喜悅嘅事。咁嘅時候咧，神會喜悅，神亦都會祝福，神亦都會提升嘅。但係神亦都同時都俾好多人佢生命有問題，但都使用佢，佢都拯救好多人嘅。咁呢個係神嘅智慧，但係我哋就唔好話咁佢做咗咁多，我都跟佢咁樣啦。咁即係我哋希望我哋唔好睇重果效，而睇重嗰個生命。所以第一就係處理生命。當你處理生命嘅時候，你嘅恩賜都會加強。點樣去加強呢？好簡單，你敬拜嘅時候。當你真的活在神的愛中，更多人會感受神的愛，更多人被神的愛激勵，那種的果效加強。當一個人講的信息是真的從他處理生命開始的，那些人聽到就會處理生命，那些人處理生命都更加高度，這個就是 他的提升的程度了。那些有些人的侍奉真的都很有恩賜，也都有相當程度的果效的，他們可能即很有策略性啦，即可能做到很多事，但是有時的缺乏就是可能跟神的關係，或者缺乏對人的愛，即可能他會使用一些人去做事，使用一些人個個都做到很多事，但 是他的心態就是好像就是說這班是我的兵，我要用他們 去達到一個目的，而不是說我想你們個個去發揮你的生命，讓神呢喜悅你的生命，那個心態是不同的，即是神會看到個分別。那也都那些人出來呢又會什麼人呢？他就會看到周圍的人，他就會利用他們去建立。當然這件事我們不能判斷，即是我們不能說這個人是這樣，即是這件事是神會有一天判斷的。但有些呢是我們的而且確看到他一個很明顯的一個傾向，咁呢個只係作為一種尷尬，就唔係叫我哋去評判，我哋都唔需要評判。當我哋知道咁嘅情況，我哋就為佢祈禱，亦都愛佢哋，祝福佢哋，唔去評判。但係我哋就作為一個尷尬，自己小心，唔好亦都落咗呢個問題之中。嗱，當呢啲人真係肯悔改、肯處理生命咧，佢嘅果效亦會唔同啦。成個教會充滿愛咧，咁嘅時候咧，喺呢個世界影響更加大。其實基督教嘅影響咧，係俾好多人難阻咗。很多時候被基督徒攔阻了，因為很多基督徒呢，他們傳福音傳不到，他又發猛症，又會激氣，又會傷害人，所以這些的傷害呢就造成很多人對於基督教有抗拒感。但如果全部基督徒都很有愛心，經常都很柔和，經常都留意人的感受，經常都回應人的感受呢，人對於基督教的看法是會很不同，即是我們的影響會是很不同。